瑞土辞旧区，龙腾新年来。在这普天同庆、万家团圆的美好时刻，缅甸民族民主同盟军群体冠冕代表。共创内特区，共创力，新年快乐，国家统一，建国好。正当果敢同盟军顺利拿下果敢，并与缅北三兄弟联盟庆祝农历新年之际，缅甸其他地区却并不太平。目前争夺最激烈的要数缅甸石阶省的高陵镇。2个月前，隶属民族团结政府的人民保卫军攻占了该镇。而就在2月初，敏昂莱在靠近高陵的甘柏卢部署了一支1000人左右的部队，准备反攻，誓言重新夺回该地区。而从近期传出的消息来看，缅军进攻高陵的主力是精锐虎怪纵队，兵力增加到4500人左右，兵分5路围攻高陵，包括2个主力机动师和1个坦克营，可以说是志在必得。而人民保卫军方面留守高陵的大约在500到800人之间，进攻高陵的缅军虽然遭遇了顽强抵抗，然而由于人民保卫军前期没有采取有效的防范措施，中途又需要掩护老百姓撤离，造成了严重的被动。经过1个多星期的激烈战斗，缅军方面已经攻入高陵城区，与人民保卫军展开巷战。据石阶省人民保卫军的1名区域军官称，缅军方已经控制了该镇8个区中的5个区，而人民保卫军仍然控制3个区。为什么敏昂莱武装对人民保卫军如此的穷追不舍呢？这就得从人民保卫军的性质说起。人民保卫军又称人民防卫军或人民国防军，由被迫下野的缅甸民族团结政府成立于2021年5月，在其成立的第3天，即被缅甸军政府定性为恐怖组织。而就在同年2月，敏昂莱领导的缅军方由于对缅甸大选的结果不满，直接发动政变，夺取了以国务资政昂山素季和总理温敏为首的原缅甸政府政权。随后时年78岁的昂山素季被拘留，并因一系列指控被判入狱33年。随后由支持昂山素季的成员组建的缅甸民族团结政府和人民保卫军，正是缅甸军政府的平行政府。所以如果说明第5是敏昂莱的手足之患，那么人民保卫军才是心腹之患，是能从法理上直接威胁到敏昂莱执政合法性的。目前对高陵的争夺可以用惨烈来形容，人民保卫军一些部队的弹药已经耗尽，而缅军方面刚投入战场的500多名兵就伤亡过半。在装备差距和孤立无援的情况下，人民保卫军的伤亡更不会小。最新消息是为了缓解高陵镇的压力，周边的人民保卫军部队对甘柏卢的缅军营地发动了攻击，防止其进一步增援高陵。与此同时，缅甸军政府突然宣布重新启用一项已有10年历史的国民兵役法。该征兵法是2010年由前缅军政府通过的，规定所有18至35岁男性和所有18至27岁女性需在武装部队至少服役2年，45岁以下的医生和其他专家至少服务3年，宗教团体成员可以豁免，而公务员和学生可以暂时延期。随后缅军方迅速成立了征兵委员会，涉及到缅甸符合服兵役资格人员超过1400万，可以说缅甸几乎每个家庭都人心惶惶。光在内比都的莱威镇，1天内被迫报名参加缅军的人数就超过12万。缅甸的年轻人对此感到沮丧，有些人认为可能是时候流亡了，但也有人说，如果他们必须开战，那将是反对军政府的时候了。有缅甸热心网友将14个抵抗武装的征兵网页整理放在了网上。人民保卫军旗下的仰光地区军事部宣称，1天内就接到了2000多封报名邮件。而在华人聚集的木姐、腊戌等地，群众则表示，如果要是缅军全面征兵，就只好参加同盟军自保了。毕竟参加缅军不但薪水低，死亡概率还远高于同盟军。看来在随后一段时期，缅军方和各明第5都能迎来一波不小的壮大。缅甸局势将如何演变，我们拭目以待。欢迎关注简易指南，下期再会。